感觉我们在全球发生的2008年以来的暴乱和暴动的侦查，特别是在瑞典街道上，工装服的瑞典警察与街道上的华人的纠纷，以及美国绿色工装服的国民警卫队在墨西哥边境的纠纷，以及在巴西的监狱的暴动，还有美国被囚禁的，很冤案，囚禁终身的一个释放。我们可以认为，以及毛泽东的体制的27级体制呢，我们应该在27国的综合监狱。那么，监狱看守呢，有外国人，可能也有中国人，他们持有的是相关国家的护照。那么，比较明显的呢？有可能是在这个美国的关塔那摩731、721，还有这个法国的像类似于巴士底狱这样的监狱，俄罗斯的古拉格监狱，集中营奥斯维辛。为了公平合理的解决这一问题，以及罗马规约，以及犯罪现场，七个行业。六重结构体系，统一从1912年起，中国人无论你手持何国的护照、国籍，背叛中华民族，也叫反革命分子的族类，在华参与犯罪的西方人或者外国人，按个体执行死刑处理。所谓在华的驻华外国机构，如果参与犯罪的，全部查找，处决。这样呢，所有人都比较平等。对于血战帮和执行器官移植的，如果中国人，也是灭宗族处理。对于邪教神龙教啊，法轮功，要执行坚决这样的态度。只要对张扬旭采取不法行为的，我们的教材不法行为的。就是灭宗族处理掉，整个神经网络摘除。那么这个关于台湾政府跟你中国共产党要求台湾政府立即把相关几个行业六重天的这种标准员全部移交到大陆，如果台湾不交，把高雄等地区抹掉，或者把这三个核电站全部摧毁。派军队进入香港、澳门，从澳门堵门外，其他可以随便处理；堵门和河东家族以外，其他都可以处理。这样呢，血债帮，还有所谓在华专家、在华的外交机构、美国机构，以及国际组织，还有这个邪教神龙教、法轮功。以及包括以你最高法、最高检、军警宪特和政治经济形势的，是按统一标准处理。整个处理结构呢，有两种方式：中国人灭宗族，或者你手持任何外国护照；外国人消灭个体，都是按集体所有制处决。那符合国家政策的。两种方式：一，以上海的陈老板和何长工灭宗族为前导，包括在华机构的不管是外交机构还是研究机构的人员，除杨早、韩春以外，死刑。然后台湾也照此办理。不交人，就把高雄和三个核电站抹掉。香港、澳门，就除何东家族以外，其他的都可以随意处理。两种最终解决方案：一，统一装上火车，运往西北，或者在天安门广场斩首，不得涉入。坦克拉玛干和龙婆婆以及新疆地区，
陈老板，河南工，叫做美工都开始。在台湾政府提出最后警告，否则摧毁三个核电站以及高雄。这样的话呢，都是一视同仁的啊，两种方案。我们说的是，我们应该在48年，我们可能被国民政府和共产党投入监狱。要跟我们一样，应该是在斯坦要、布拉格、奥斯维辛、关塔那摩、巴斯通。在这个面前啊，无论什么皇亲国戚、什么种族都表态，好吧？就统一装上火车，通往西北，或统一的天门。主力，包括你盘古大关的参与分子，都是湄公国，好吧？甭管他妈猪骡子，那乱七八糟，跟我没异。怎么样？这样符合俄罗斯的官方政策。我明确告诉你，习近平不会来，早已通知你走人了。你别给我通过拖延时间，在广州打高尔夫球的也保管自己，包括李家栋，别走人，赶紧走人，统一下标准，完了明天人民的。听着没有？你这些在华行凶的卖国流氓，你给我听清楚，都是死刑，出来的，站在阳光下主见。如果台湾政府不交人，把这三个核电站以及高雄抹掉。我们说的是针对张扬吸血家族，从事反的学生犯罪的，农建党委书记，农建院长，我跟农建。包括香港回中区的人说清了，这是由中国共产党拘捕符合法律，给你们造成的影响，整个全部查抄并追逃，都是民族都死刑，责任在中国，在共产党一方，在国民党一方，在中华民国，在中华人民共和国，在前清王朝，与我们张良和谢家都无关。再次命令你，中华人民共和国台湾政府对犯罪人员以最坚决的态度实施种族灭绝。